这是一台斯堪尼亚 R400上的 DC-12发动机，目前已经行驶145万公里。这台发动机怠速时没有问题，但是在高速运转时有异常声音。维修工拆下喷油嘴，用内窥镜检查时，发现活塞上有撞击的痕迹，而且气缸套磨损也比较严重。现在需要进一步拆卸检查。拆下气缸盖后，发现活塞、缸套磨损都比较严重，而且凸轮轴磨损的也比较厉害。为了全面修复这台发动机，需要将其从车上拆下来进行大修。发动机已经完全拆下，现在需要进一步拆解。首先拆下散热风扇。Выставляем ГРМ. Вот эта двойная GC16. Но эта метка совпадает с этой. Вот так вот.
взагалі не чую.